走，追，快点！是你他们快到了，抓紧时间。好，好。 没事吧？没事。准备的怎么样？准备好了。放心吧，顺子哥，有我长脚，小鬼子跑不了。好，鬼子马上到，藏起来。接近！孙兰应该已经准备好了，走。谨记了，原路返回，迅速赶到卧龙桥，快，快走！这是谁的主意？桥中间放稻草，鬼子肯定知道这儿埋伏。船长，把刀扔了。好。哎，等一下，是我的主意，我已经来不及解释了。大牛、黑子，你们俩现在到山上去找翠兰，隐蔽起来打埋伏。你跟我走。隐蔽，鬼子来了！你紧张吗？没有，我有一点。看来我是真小看这帮野人了。原来刚才发生的一切，都是为了在这里等我。不过，猎人他终归是猎人。阁下，为什么这么说？猎人只懂打猎，可我们是职业军人，我们打的是战争，而决定战争胜负的是实力，而绝不是这些狩猎的小把戏。那现在怎么办？他们一定是在对岸的树林里等着我们上钩。长谷川，在制高点安排火力掩护，用火力压住敌人，先派几个人过桥，
其他人注意警戒。阁下，桥上会不会有陷阱？只是烟雾而已。执行吧。嘿，上，制高点。 鬼子上桥了，我在桥上的草堆底下买了炸药。攻击！射击！阁下，派100人到桥下，其他人在桥上进攻。嘿，前进！杀伤力，而小鬼子的3把大杆能打600多米，你这样冲出去，不是白白送死吗？别着急，谢谢你啊。任探头，瞄准那片树林，给我狠狠的打！炮？炮？不是，鬼子上炮了。 要走你们走，我不走。
顺子哥让咱们撤退。走，赶快撤退！哎，别走啊！这打得好好的，干嘛走啊？这日本人来多少，咱干掉他多少。你看看，日本鬼子有掷弹筒，杀伤力很大，必须撤退。黑子哥，日本人这个土咋这么厉害啊？咱们走吧。我们走。我们的新战赛不怕没柴烧，快走！你快走！我去告诉孔梅姐，你们在这看着。哎，孔梅姐，山下出现一堆鬼子。啊！糟糕，鬼子的援军到了。你们跟我走。快，走，快，走。石头，快，看看你孔梅姐那边的情况。好。翠兰，注意安全！
后边几个，该我们的了。他们在前线拼命，我们不能在这待着。走，跟鬼子拼了！走，走，走，走！全力冲过去！我去！小心！后面同志，我们来挡住敌人子弹，你一定要点燃炸药包！同志们，给我冲啊！
看来，你就是青龙山的猎王了。你就是占领我青龙山日军的最高指挥官武士兰。没想到，你居然懂得用釜底抽薪的方法，破了我固若金汤的防御工事。看来不是一个简单的山野村夫啊！小鬼子，敢占我祖先祠堂，今天我就让你在我祖先面前谢罪！就凭你们两个，我说过，我要让你在青龙山列祖列宗面前谢罪的。